在日常生活中，洗衣机是每个家庭里不可或缺的家用电器之一。在使用洗衣机时，你知道需要注意些什么吗？用完洗衣机后，洗衣机的水龙头开关要不要关掉吗？别不当个事，等到吃亏就来不及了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招用完洗衣机后水龙头开关要不要关的小常识，解决了很多家庭困扰的烦恼。下面就来看一下用完洗衣机后水龙头开关到底要不要关掉吧。洗衣机我们每个家庭都会有，可以说洗衣服特别的方便。像以前我们家里边用的都是这种老式洗衣机，不管是需要洗涤进水还是需要排水，我们都需要自己手动操作，然后洗衣机才会正常的工作。而现在我们每个家庭里边用的都是全自动洗衣机，我们只需要根据衣物的多少调节水量，然后开始启动，它就会自动进水，然后开始洗涤了。我们最后只要拿出它洗好的衣服就可以直接晾晒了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方便。我们在每次洗完衣服之后，这个水龙头到底要不要将它关闭掉？其实全自动洗衣机的进水是由于洗衣机它本身的程序所控制的，它是通过洗衣机里边的电磁阀自动控制。也就是说，即使你打开了供给洗衣机的水龙头开关，但是洗衣机上面的电磁阀开关没有打开，它是不会流出水的。但是当电磁阀关闭的时候，连接水龙头和洗衣机的供水管就会处于一种负压的状态。因此为了避免水管爆裂，建议大家在用完洗衣机的时候一定要关闭水龙头开关。第二点，这个水龙头的连接管如果说长时间的使用会发生老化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是塑料的，老化的话很容易裂开，一旦裂开，这个水就会大量的流出来。如果说这个时候家里再没有人的话，很容易就把家里边淹了，有可能会导致楼下也被水淹了。所以说我们家里的洗衣机如果在不使用的情况下，最好将这个水龙头关闭了。而且我们还要定期的检查一下水龙头的连接处有没有断裂的情况，如果说有的话，抓紧更换。最后提醒大家，我们家里边的洗衣机如果说不经常使用的话，最好将这个插座给它拔掉。一是为了省电，通电的时候机器处于一个待机的状态，还是会消耗少量的电，虽然不多，时间久了可能也不少了。再就是机器长期处于待机状态，机器得不到休息，可能更容易损坏，也不利于长期使用。要是家中有小孩的话，更是要注意，小孩子对于这种电器都是有一些好奇的，平时可能自己想要摸摸碰碰，通电状态下就不太安全了。处于这些方面的考虑，就没有必要继续给机器通电了。清洗进程结束之后，就可以拔下电源彻底断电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下次使用的时候再通上电源就可以了，这些并不麻烦。家里边有小孩子的，很容易触摸这种插座，大家最好买一个安全头，给它插在上边，防止小孩子触摸。看到这，相信大家已经了解到了，我们家里边的洗衣机在不使用的情况下，家里洗衣机的水龙头开关还一直开着吗？赶紧学会这招，用完洗衣机之后记得关闭水龙头开关，解决了很多家庭困扰的烦恼。用完洗衣机之后水龙头开关要不要关的小常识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觉得实用，记得转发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。